What's up, dog？又遇到了一件烦心事儿，也不算什么烦心事儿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这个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美国这边有那个讨债公司啊，debt collector。今天也巧了啊，我一般这种的讨债公司给我发的这个信息呢，我一般都视而不见啊，都视而不见啊。这个以前啊也有给我寄过信来的，现在呢啊通过短信了啊，以前有寄信的啊，我就如果你收到信的啊，你如果确实没有欠款什么的啊，其实很简单啊，你就不用理他啊，或者呢你正式一点，你可以告诉他啊，你别再骚扰我啊，你骚扰我之后，咱就那个诉诸于法律啊，然后呢他就会基本上就不找你了。这个讨债公司啊，基本上什么意思呢？其实呢，有真有假啊。那我刚查了一下，这个很多的其实是假的啊，也有真的啊，也有真的。它其实呢，就是说一些公司啊，这个你比如欠了账了啊，比如说欠了多少钱啊，欠了多少钱之后呢，哎，他要不回来啊，要不回来就让那讨债公司啊去要，他把这个账呢卖给了这个讨债公司啊，比如多少钱，很多是这种情况啊，比如说卖个多少钱就不是很便宜价钱卖给他们啊，讨债公司就自个儿讨啊，讨过来之后，讨多少算多少啊，讨不来啊，那个讨债公司就算赔钱啊，讨过来了啊，一般就算除去他买过来的这个 debt 啊，他就赚的啊，是这么个意思。今天也特别巧啊，就是说呢，因为我这个刚才我说过一个视频，关于我修屋顶啊，正好我的保险公司啊，保险公司叫 Farmers 啊，叫 Farmers 保险公司呢。我那张支票啊，就是从 Farmers 来的。然后这个修屋顶的人呢，把那张支票拿走了啊。我就以为这个短信是和这个他们兑现支票的时候有问题啊，所以说呢，哎，我就给他回了个电话啊。他有个网页啊，我打的网页点不开啊，打网页点不开，我一看只能就是说打电话啊，问一下，打电话问一问呢，还挺快啊，这个非常专业的啊，接电话说，哎。你这个，你欠 farmers 钱，我说我怎么会欠 farmers 钱呢？farmers 欠我钱，farmers 刚赔我屋顶8000多块钱，还欠我3000多，我怎么会欠 farmers 这个保险公司钱呢？我说欠多少钱？他说欠了267.55块。我说他妈什么时候事儿啊？说什么钱啊？他说不是保险啊，保险。我说哪个保险？我说是房子保险还是车保险？他说不知道，但是他有一个 policy number 啊。然后我说你把 policy number 你给我念一下。他念了一大堆号码，我说我没有这保险啊，我这只有一个房子保险是 Farmers 啊，然后他又说另外一个保险公司名，他说是 MetLife 啊 MetLife，我说 MetLife，我想想啊，我说这 MetLife 就是我以前啊用的这个给我的房子买的保险啊，那个 MetLife 和那个 Farmers 啊被 Farmers 合并的啊，被 Farmers 合并的，等于是他是在 Farmers 等于没有这个 MetLife 的公司了，我以前房子保险叫 MetLife，然后呢。被 Farmers 买下来之后呢，啊，就没有这公司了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我的所有的房子的保险啊，我从来没有签过账，因为是从我 payroll check 啊，是从我的工资单里啊，直接扣除的啊，根本没有欠款那一说啊，我也不去交钱啊，他直接从我里扣啊，也不可能欠的钱啊，因为每次都是，除非他电脑系统出现了故障啊，基本上是不太可能的啊，其实呢。然后呢，我又是上网查了一下啊，查了一下，人说呢，你查一查你的那个信用记录啊，就是说这里所说的 credit report 啊，看你是不是欠款啊。我把我这个 credit report 我调出来了，每年在美国这边你可以拿一次这个免费的 credit report 啊，就你的信用记录你查一下。我调了一份查了一下，我没有任何的欠款啊，我的 credit score 非常好啊，800多分啊，是非常出色啊，非常出色，我从来不欠钱 right，所以说呢。当时我通话的时候，我就跟说，他说那你没欠钱，那你有没有证据？我说我有个屁证据啊！我说我没有证据，我说我从来不欠钱，我哪来的证据？他说那你有没有付钱记录？我说付钱记录我也没有必要给你看啊，对吗？我给你看什么？他还比我还横啊！他说，哎，你 don't have any rule？我说我怎么 rude 啊？rude 就是说比较粗鲁。我说我怎么粗鲁了？我说是你。入找我要，我根本没有拖欠的东西，找我要这些就根本就没有必要什么这些证据，我给你看的证据没有必要给你看这些证据，对吧？我说 this conversation over，OK，我就把电话挂了，没有必要再跟他们废话啊。
所以呢，我就刚才查了一下我的信用记录啊，根本没有任何的记录啊，在欠款方面，我估计啊，我也不能说是他这个是假的啊，他这是假的，因为在这个他的两个公司的在这个交这个收购啊合并的这个过程中，有可能啊哪里出现了一点纰漏啊，哪里出现一点纰漏，他倒不回来啊，倒不回来呢，这个像这种讨债公司啊，他就专门是收集这种死账的啊，收集这种死账的，然后呢，他就想赚一笔。啊，也许是基于这个，但是从我这里来讲，从我本人来讲，和这个保险公司来讲啊，我和任何一家啊都不会有欠账的问题，因为我所有的这个付款都是从我的这个工资单里啊，从他那边直接扣出去的啊，所以根本不会有问题。所以说呢，这是一件事儿啊，就大家分享一下。论到美国，其实很多事儿，中国诈骗不少，美国这边诈骗也很多啊，也像这种讨债的诈骗，也许在中国你没见过啊。中国都是给你点小利啊，给你钱，然后再诈骗你大的啊。美国这边是直接找你要啊，直接找你要。今天也是凑巧了，我得给他回了个电话。所以说呢，如果你接到一些讨账的啊，这个公司找你讨账啊，一定要小心啊，不要轻易把这钱稀里糊涂就付啊，一定要查一查自己的这个信用记录啊，看你是不是到底欠的钱啊，弄清楚了啊，你这个。你他说你欠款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还有一个啊，要核查他这个欠款在这个追债公司啊是不是真实的啊，很多都是假的啊，很多都是假的。网上有一些这个tips 啊，就是有一些方法啊，小窍门啊，让你说怎么识别这个追账公司啊，讨债公司是真的啊。如果讨债公司是真的话，还是啊，就像我这样啊，我认为他这个有可能是真的啊，但是呢。我还要核实我到底啊从哪里我欠的钱了，不能说你说欠我钱了啊我就欠你钱了，对吧？你拿出证据来啊。如果啊这还有最后啊，所有时候啊都归集到你的这个信用记录来啊。如果你欠的钱会影响你的信用啊记录啊，会影响你的信用积分啊，最好你把它处理掉啊，把它处理掉。如果在你的信用记录上面啊没有显示这种，这等于就是它这个账啊其实是个死账啊，它不能记录到你的信用记录来啊，所以说呢，他收到收不到钱啊，都不会影响你的信用记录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提高警惕啊。